各位同学，恭喜发财，快要新年了啊！那同学怎么做？我所讲的股票每一档都创新高啊！而且我不是讲一天，有很多同学在这里拿到我的稿子，跟着做就赚翻掉了，对不对？同学来看一下啊，我们从25号开始啊，力旺、四星、M31、创意、金星科、爱普、智源、威盛，同学，今天有一个比较大的消息啊，我跟投资朋友讲一下哈。那我们看一下今天台北股市，对不对？力旺有没有创历史新高？有没有创历史新高？对不对？我也跟同学讲过啊，我说老师是台中啊味道中学毕业的。那我有一个同学啊，现在在恩主公当妇产科主任啊，他力旺大概买了4000万，300多块买的，买了100多张，现在已经3000多块了。啊，我有没有在这里告诉你力？我每天有没有在这里告诉你力旺？我有没有告诉你四星？我有没有告诉你 M31？ 同学，我每一档股票都这样讲。那今天梁小姐来感谢我，她说参加别的老师很奇怪，一下这支一下那支，做的她理理当当，也不知道该怎么做。她说从参加我的到现在为止赚了1000多万。有的老师还很大声说：“哦，这个买十张，那个买十张，没有这回事。”啊，股票也不能够跟射飞镖一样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来注意到了哈，看一下啊，在这里啊，我们讲的都清清楚楚的，来看一下。好，1月31号，对不对？大盘重挫 ，IP 股最强，再来要换谁？力旺、四星、M31、金星科。今天有一个同学啊，蛮好的，在 LINE 参加 LINE 群组，真的有参加 LINE 群组。他说他今天去买进金星科，500块以下，对不对？我都公开讲的哦，我说我们这里买哦，买了之后连续涨停板哦，从398块涨到521块，大概一个礼拜，然后就在这震，我一直说470我就买，这一天最低有没有470？ 469.5， 你敢买吗？你不敢买，今天来到了530了、啊、老师还可以买吗？好，这个都是后话、啊、讲这个没有用、啊、你加赖就对了啦、啊、来我们看一下加赖的同学今天有没有这样子做这个动作啊？同学，我们在这里都是清清楚楚的啊，我们在这里啊，没有在这里啊，给你用骗人的，对不对？啊，今天有同学买金星科买八张，如果以500块来说好了，就要400万。所以台湾的有钱人真的是很有钱，同学啊，来，我一直告诉你们，有钱人之所以有钱嘛，做的和想的跟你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你想成为有钱人？昨天很高兴啊，有同学真的进来了啊，然后跟着我们做操作。好，我们今天威盛看到没有？1月31要写威盛过142块，我们今天买进威盛142块，盘中还差一点拉到涨停板啊，当冲也可以的。当冲也是赚了啊，我叫他留仓了，我说礼拜一再来做冲了。今天有一个很大的消息，同学知道吗？就是
金利科哦，这一支股票我曾经做过，但是我对它没什么信心，拉到480了。来看一下金利科，啊，来看一下金利科，金利科今天很大的消息出来，金利科拉风，元月营收翻倍，哎，翻倍也不过是从2200万变成4000多万，就叫翻倍了。它最重要是什么？最重要的是 X86 是中国大陆现在在用的，对不对？金利科成立主要应用在工业电脑，但是最重要它是 CPU 的架构 X86， 所以在这里少数可以自行开发 X86 的。好，那我也告诉所有的同学，威盛就是做 X86 的，威盛也是做 X86。我们看一下威盛，然后来看一下威盛，威盛礼拜一会不会跳空涨停？我不知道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威盛，威盛你记得在这里吗？他说他这一根是跳空涨停哦，这一根是跳空涨停哦，我们前一天买的哦。老师你有内线，你买了为什么跳空就涨停板？当然我们高档这里啊，有出掉一些，但是我们又买回来了，日 KD 指标交叉往上。威盛以前是台北股市的股王，他跟 Intel 在拼， Intel 你们知道吧，啊， Intel 在拼。那美国说实在，我觉得美国不是一个很好配合的国家。你要知道以前的宏达电，老师使用的手机就是宏达电的，我第一只手机就是买宏达电，那时候苹果还没有出来。为什么买宏达电？因为那时候宏达电的市占率最高，那美国苹果要做手机，所以他就把宏达电的手机留在港口3个月6个月不让你进去，然后他又关键零组件去挡住宏达电，烂，结果变成说啊，在这里啊起来了，对不对啊？变成在这里起来了，起来之后，各位在这个地方啊，所以你一定要了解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威盛，你如果看日线是刚刚底部起涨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看月线。威盛以前是股王，629块，现在这么大的一个底部，月线刚开始翻扬，所以我认为威盛会跟金利科比价，当然威盛的股本比较大了，它要涨到400多块或许有点困难，但是要越过这两个月的高点180-200块很容易啊，你看一下，这里就是跳空涨停，再攻涨停，再攻涨停，对不对？所以明天会不会跳空涨停板，我不知道。那有没有人在买？我们看一下券商进出表，今天外资买很多，今天放量喽，以前都没量哦。我告诉你，礼拜一你注意看看哦，如果你没有威盛的，看它会不会跳空涨停板。啊，我们拭目以待，对不对？来，我在这里告诉所有的同学，不要听外资怎么说，要看外资怎么做。外资说要卖创意买智元，结果外资是买创意卖智元，哎，但是今天外资又把智元又买回来了，调高平等了嘛，对不对？又在玩这种游戏了。那我认为智元我也没有看衰它，也是会涨 ，but， 但是注意到了哈，因为智元也是 ASIC IP 股嘛，但是你注意到了哈，外资卖不下去，今天要攻了。我认为明天有两档股票，一档是威盛，一档是艾普，它明天应该要攻击了。为什么？我待会会告诉你啊。今天我的同学梁小姐打电话给我，他们很高兴。为什么？因为这3个月里面
他大概赚了五六百万。我问你，你买广达、技嘉、伟创，你可以赚五六百万吗？好像也可以的，但是很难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我在这里才告诉所有同学嘛，对不对？资金只有一套，你又买伟创，又买广达，又买技嘉，又买四星，又买 M31， 又买力旺，又买爱普，又买金利科，又买创意，又买智源，又买旗宏，又买双宏，我数一数就超过15档了。那下礼拜一哪一档会涨停板？因为我们带所有同学操作，我们大概三档到五档，当然清代的可能还有加一加四星做短线啦， M31 做短线啦，力旺做短线啦，对不对？因为很贵嘛，一般小资族买不起嘛，一张股票就要300万，就要400万，你怎么会买得起？对不对？所以注意到加赖，下礼拜一就是农历封关前一天，哪一档会涨停板啊？加赖就有了。万通国际投顾，诚信至上，以客为尊，专业团队，稳操胜券，创造财富，成就精彩人生。团队三大保证：第一，绝对正牌经营，用专业服务客户；第二，绝不夸大技巧，哗众取宠；第三，所有股票带进一定带出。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盏明灯，万通国际是您唯一选择。立即拨打咨询专线02-7725-9668。万通国际投顾，诚信至上，以客为尊，专业团队，稳操胜券，创造财富，成就精彩人生。团队三大保证：第一，绝对正牌经营，用专业服务客户；第二，绝不夸大技巧，哗众取宠；第三，所有股票带进一定带出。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盏明灯，万通国际是您唯一选择。立即拨打咨询专线02-7725-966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欢迎各位回到现场，快要过年了，很多同学都在想，老师，今年行情这么热，封关前一天还会不会有效？还会不会有行情？同学，我问你，今年放空的，像安国跟安格，来，我们看一下安国跟安格好不好？来，1月30，我们不要说1月30号就告诉你的啦，对不对啊？1月29号我就告诉你了，1月29号我就告诉你安国了嘛，对不对？都写在这里嘛，清清楚楚啊，来看一下。安国啊，对不对？安国啊，1月29号，今天又涨停板了。1月29号在哪里？2月2号嘛，2月1号嘛，1月31嘛，1月29号这一天嘛，150块，对不对？150块，今天已经204块了，啊、哦，我们都公开的啦，我们的股票都是公开，在这里不会用那个立可白黄色贴纸哦哦，我这个底部进场，所以把它遮起来。我不来这一套的，我都直接公开告诉你，爱买不买随便你啊、哦。但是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来看一下啊、哦，来看一下，昨天晚上怎么讲？快过年了，同学不必太拼，盘中有价差，老师会带你做。今天我们买进威盛啊，当冲也可以，也可以啊。在这里快过年了，同学不用太拼命。来，我跟你讲，安国跟安格再攻涨停，融券再增，跌不下去了。好，我问你，同学，如果你在这里放空的是安国，看一下。我们看短一点好不好？
把这个游标移短一点啊，移短一点，我们移短一点。我问你，你放空在这里的空单还有多少？几千张哦。放空，你在这里已经被嘎了，他二月份要回补哦，二月份要回补哦，你知道二月份要回补什么意思？新春开红盘第一天你就要回补，万一涨停板补不到，券商也是要帮你回补，对不对？来，安格涨停涨停涨停，他要回补哦，你看融券昨天还在增加，外资还在买，那回补不到怎么办？证券公司会打给你，陈先生、王小姐，请你回补。啊，不补，他把你断头，跟你要钱。那你今年的年就很难过了，今年的年就很难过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同学，一个好的老师都是讲在前面。你看我这里讲的就这么多只股票了。那你叫我还有别的钱再去买啊？广达、技嘉、伟创吗？他们慢得跟牛一样，他不会喷涨停板，他不会涨一倍。啊，你要的是什么？你要的是大量的价差，对不对？我们昨天也跟你讲了，我们昨天也跟你讲了。对不对？我们昨天也跟你讲了，我们昨天买进的这个什么生科啊，它也不会大跌啊。我们昨天当冲就赚5%，来看一下，我们昨天当冲一半啊，今天38块以上全部出得到啊，对不对？同学，买在这里啊，冲一半抽掉了。我不是说它不好啦，但是我一直强调是怎样。有买有卖，获利放口袋嘛，对不对？有买有卖，获利放口袋嘛。那你现在就在想啦，老师，那如果有买有卖，获利放口袋，礼拜一能不能带我再冲一次？啊哈，像今天同学买进的什么股票？同学买进的金星科，一天涨了33块。十张就33万，对不对？8张20几万，不是很爽吗？对不对？同学啊，利旺一天就200多块啊，不是很爽吗？不是很爽吗？对不对？同学，你赚得到钱赚不到钱就看你怎么做啊。啊，你不做不动作，那你就什么事都跟你没有关系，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对，好了，好，昨天外资来看一下创意，好，对不对？我说会过1600块嘛，你看外资昨天是不是买超？老师，昨天投信还在卖呢，但是投信今天买了几百张，哎，他的法说出来了，好。创意老师说2024成长幅度会比台积电差。But 他的 AI 占比创意营收是个位数，今年会成长到双位数。我有没有事先告诉你说他会双位数成长？我有没有告诉你？我昨天前天在我的节目我就告诉你，对不对？那很多同学在这里看我的节目买股票的啊，光环今天跳空都涨停，买都买不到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在节目上我有介绍光环嘛，你看哦，今天31块是涨停板哦，你买都买不掉，要排队哦。昨天还在26块，两天两根涨停板，你需要去看别的老师表演吗？中小老师在这里节目频道上面跟你讲的股票有哪一支害你赔钱的？当然如果你买在相对高，那就不要怨我，因为我们都买在最低点。老师，我今天去追生科，
不是说生科不好，因为我要实现我的诺言。有买有卖，我跟别的老师有哪一点不一样？因为别的老师买一大堆股票，对不对？买哪一堆哪一大堆股票，对不对？啊，资金只有一套，伟创、广达、技嘉，好，各买一百万好了，这一百万买不到两三张了，你也赚不了什么钱了。四星 M 三十一、力旺、爱普，对不对？金利科、创意、智源、旗宏、双宏，哦，你都有。我一个同学加入我的，大概操作资金只有五百万，现在已经变成一千万，还有一个已经变成一千五百万了。就这几档股票这样做来做去，所以我要告诉同学是怎样，啊，有钱人之所以有钱，做的和想的跟你不一样，没有错。我今天很高兴，今天梁小姐跟我讲一句话，老师我好高兴哦，为什么？哦，总算别的股票也涨上来了，散户没有受伤了，同学没有受伤了，但是我更高兴，老师因为我是你的会员，我三个月赚了五百万，同学。我不知道你最近赚多少，我也不知道股票你是追高杀低还是怎么做，但是我要告诉你的，礼拜一哪一只会涨停，好不好？我要告诉你礼拜一哪一只会涨停。我们讲一句，就是让同学你好好去思考的一句话啊，你资金只有一套，神盾你放空被嘎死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安国跟安格你又放空又被嘎死了，我说跌不下去啊，对不对？然后会飙的股票你都没有买，你买的股票还跟牛车一样在那边慢慢蹲慢慢蹲慢慢蹲的。同学，我只能这样的告诉你，好不好？有钱人之所以有钱，做的和想的跟你不一样。不要想说股票在这里你找不到标股，钟翔老师找给你。好，我们随便再举个例子，好，来，威盛，我们 说十年的大底嘛，那我们不要说，我们把它缩小一点。同学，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八十块买进，一个月从八十块涨到一百五十五，你认为你这样够不够？卖掉之后回来再做买进，又从一百块涨到一百七十九点五，最高到一百八十二。这一个月大长红，这一个月大长红，二月份会不会大长红？明天会不会跳空涨停板？我不知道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也告诉你什么？我也告诉你爱普，同学，从一百多块、两百多块、三百多块、四百多块，现在已经来到五百多块。你明天会礼拜一会不会涨停板？会不会突破新高九百块？我问你嘛，会不会？同学。有钱人之所以有钱，做的和想的跟你不一样。打个电话进来，一通电话你只要一块钱，你所有股票的问题我都帮你解决。我告诉你，我随便告诉你一只股票，就是涨停板。打电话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